各位还记得吗？之前哦，包括了中国的全新啊、红星这些案例都失败了，连蒋爸这么德高望重的哦，都给全新骗到团团转，后面跑到中兴去哦。很多人以为说啊，这样子应该后面不太会有台湾工程师再去了，想不到比特大陆这次又来。那这次比特大陆来的过程当中哦，最可恶是哪边呢？这个叫亲盟打吼。什么叫亲盟打吼呢？2015年、2016年。那个时候在找工程师哦，因为大家想说要尽量低调，所以怎么样呢？约在台北的你在新竹上班对不对？我约你在台北的101吃饭，嗯，我约你在台北最高级的日本料理店吃饭，最高级的和牛的那些所谓的烧烤店吃饭，我希望能够低调，我就尽量低调。可是这次比特大陆来到台湾之可恶是可恶到哪边呢？他们的严姓负责人，他们的黄姓负责人，可恶到什么地步？直接在门口拦人啊。各位，他们居然这么夸张哦！就假设说别家电视公司的，然后一杯来欧人，啊，底下电话杀链门卡靠工来，今天我改，我给他带走。对，就这么夸张。各位，不要先想说哦，这个好像是新闻乱讲的，没有。过去他们在约人，在找人吃饭，能够低调就低调。结果现在呢，包括了联发科，包括了诚心半导体，包括台湾台积电旗下的创意半导体，他们都发现了这些，包括了。新创公司、智新公司，他们怎么样呢？他们直接在门口给你挖人啊，他们直接在门口就找人，直接这样找过来了。那找过来的过程当中，后面为什么联发科会那么生气，还特别发一封信哦，就说如果你再挖我的人，我们要发动所谓的一个法律战了。那为什么呢？因为这件事情很重要，各位再去想哦。这些公司在台湾，有时候登记在新竹，有时候登记在板桥，他资本50万而已哦。然后来呢，开心怎么开呢？你的薪水多少？300是不是？我给你600。你是那种所谓的中高阶的员工，你薪水多少？500，我给你1000，就这样子。所以资本额50万的资本额哦，他们开出来就是600万、300万、1000万，这样一格一格的挖。那各位。很多人他都知道啊，为什么？因为台湾其实有太多过去在 LED， 过去在整个所谓的红星当中被挖去的人，他们那些有人，我有些挖去领了2年的薪水，那个还偷笑欸。有些人过去连薪水一块钱都没拿到，公司就倒了。所以大家其实都非常的保留。但是这当中有多少呢？这当中有接近100个人，他就被挖动了。那这被挖动后面会发生什么事？这个我们后面要再来做追踪。但重点是，对中国来说，现在有一些必要之痛。什么叫必要之痛呢？我们刚跟各位说嘛，他们每年的晶片要买5兆4000亿的一个台币，可是现在他们在通讯晶片上面他们不够。台湾在面板的驱动 IC 当中占了全世界大概90%左右的一个地位。DRAM 未来要走到 DDR5， 从今年的下半年开始要发动一个新的一个世代。中国现在通通没有技术，那他没有技术怎么办？他就能挖，他就尽量挖。我们从过去想一想，从面板。到发光二极体，整个市场他们全部搬光光了。现在我们的红色供应链这2年，各位都知道，人家亲盟打吼到我们那些很多电子大佬们，哎呀，在中国大陆就把厂卖了，搬着现金回到台湾。现在很多公司也不知道未来的方向在哪边。如果我们这些所谓的护国神山群的基本技术被他们偷走，这个未来可是重中之重。中国想要称霸世界，必须要在科技上、在经济上取得优势，就必须要拿到半导体这块。在整个半导体以及相关的电脑、3C产业里面的话，美国是设计上面的这个龙头，台湾是在制程生产技术上面的这个重镇。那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会看到刚刚敏宽哥也讲得非常好，欧美为什么要去一起防卫台湾？因为台湾具有这个技术上、战略上面这个细盾非常关键的一个地位，所以中国要抢到台湾这个关键技术哦，就过去这几年来是用各种的手法。一开始的做法呢，就是把台湾人才挖去中国；后来这个做法呢，开始的说他想要去进去竹科，可是因为他进不了竹科，有竹科管理局啊。所以他在竹科附近呢，有个台园科技园区，假装去那边卖电脑做零售，就跟开一个量贩店一样，就说我只是在卖东西做业务，其实是就地取材、就地挖角。那今天所爆出来呢，这两个呢，其实之前在2019年已经有了，他们2017年就过来掩饰背后的一个中资身份，就一个在板桥啊，一个在新竹市区成立了两家公司，他们的目标就是把台积电、联发科200多位工程师给挖过去。他们做法
是什么？就是希望把台湾人才一步一步的这个吸走。现在我想大家都知道，这些护国神山群其实就是我们的这个算是国安等级的这个产业。那所以对台湾来讲，它的这重要性其实不只是这个营业秘密法的这个层级啦齁。那包括其实我们也有注意到说，不管是这个未经这个经济部投审会的这个同意，然后去做这一些动作，它的这个图形其实非常低，大概一年以下而已。那就算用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去这个处理齁，那去这个侦办，那其实它的这一个罪行以及它的这一个规范，其实是不是在这个国安的层级，这个还有包括今天这个这两天我们苏院长其实有讲说，这个已经不是一般商业行为上面的问题，这是国安上面的问题。所以我其实也是这个要像刚刚敏宽讲的一样，我要跟大家讲一下前面跟现在，那未来。前面我们其实这几年全世界不只是台湾嘛，都发现中国的渗透其实不是传统间谍的那种模式。那但是呢，包括台湾在内很多国家，我们对于这一些国安层级的这一些定义，往往都还是说中国的渗透来进入控制或是影响台湾的选举或是政治活动。那因此呢，这个我们其他我们认为现在有的新形态的这一些他们的这些渗透或是统战或是国安上面的这个骚扰、侵扰、侵略，我们是怎么处理呢？例如说这个假讯息的部分，他们控制我们的这一些骚扰我们的这个言论自由的部分，我们是把它分散在例如说灾害防救法啦、农产品市场交易法。那例如说他的官媒来这个渗透台湾来做节目的这种事，他可能是散落在 NCC 啦、文化部啦。那现在像这种商业行为的这一种渗透、商业行为的这种恶意的挖角，我们可能又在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然后又在这个营业秘密法里面。所以其实全世界都因应像中国这种独裁政府对全世界民主国家的各种渗透的手段，也一直在不断的学习，那不断的再去想办法防堵。所以上一个届期2016这一届，我们已经修订了国安无法，但是其实这一届我们从去年就职开始，那包括我啦，那陈伯伟委员，还有很多委员也一直在想说，我们应该赶快再来订定，因为国安的这个问题已经不是传统。我刚才讲说，好像中国借由部件一些间谍来影响台湾的选举或是政治活动，已经完全不是这样了。所以把散落在各地的我们在防堵中国渗透的这一些东西、这一些法制，怎么样能够结合成一个更清楚的轮廓，那能够有效的来防堵，我想这个是我们接着这个阶段应该要处理的事。